青春不留遗憾，暴富说干就干。今天来到了甘泉河，前面这个石头的钓位很不错，不过要踩着砖头过。终于过来了，开搞！今天用卧顶王者神剑3代新品综合杆，4.5 H 4.5米，钓扫头。先开个2，卧顶卧龙在野饵料星香款，搞2份。这款饵料由卧顶与龙王恨联合研发，一包搞定，4级通用。反省完毕，收拢成团。拉饵开钓，水太清了，感觉希望不大，窝子都没打。果然抽了1个小时，浮漂一动不动，看来这里还不行啊，只有这边泡干掏草洞的才有点口。果断换个位置再去钓，这里是有鱼的，这次要做个窝子，这边小杂鱼多，不做窝子的话会非常闹。饵料和9米，抛到窝子里，等一会儿再去钓。来口，这边上鱼就是快呀！看来没鱼的地方怎么钓都不行，有鱼的地方才有希望。这小板板，入户！再来，哎，这条鱼竟然是一条金鱼。继续，哎，这条有分量，手感不一样，会不会大一点呢？哦，原来是双尾。直接一个接口，又是一个小鲫鱼。看来太阳晒的鱼都离底了，春季潜水升温快，鱼比较活跃。又来一个双尾，看到这里你还不果断选择潜水？这次是底接，随着气温的回暖，鱼的力气明显比冬季大多了。这小鲫鱼都能溜一溜，能溜鱼比不溜鱼感觉爽多了。这鱼瘦长的。再中，这又连杆了，感觉还是挺爽的。天气逐渐暖和了，已经封杆的钓友可以出马了。我后边坐了一群观众，我钓上来鱼的时候，他们很开心，仿佛是他们自己钓的，也为大爷们增添点乐趣。鱼形太明白了，钓个收竿鱼。今天下午的渔获，家门口就可以连竿，不比跑几十公里钓的差。这个小金鱼带回去养，其余的放流放生不放葱。